Anthropic 最近推出的 Manage Agents， 如果你用一句最简单的话来理解，它做的事情其实很有意思。以前我们是在手动自动化流程，现在它开始变成自动帮你搭自动化流程。换句话说，它不是单纯让 AI 帮你回答问题，而是开始让 AI 直接进入流程层、执行层、基础设施层。你不是只得到一个答案，而是开始得到一个可运行、可测试、可接近业务的 agent。今天这支视频，我想带你看清楚3件事。第一 ，Manage Agents 到底是什么？它不是一个新按钮那么简单。第二，它在真实业务里可以怎么用？我会用一个非常具体的场景帮你理解。第三，这种东西为什么重要？它到底是在替代什么？又会把自动化往哪个方向推？你好，我是 Terry Ong。先讲一个本质判断。很多人看到 Manage Agents 第一反应会是，这不就是一个更聪明一点的 Agent Builder 吗？其实它真正重要的地方不只是可以做 Agent， 而是它把过去很多分散的工作一次性整合了。过去你做一个自动化流程，通常至少要面对4个层面的问题。第一，你要想清楚业务逻辑；第二，你要处理模型怎么调用工具；第三，你要自己想办法托管这套执行环境；第四，你还要考虑权限、凭证、安全边界、测试、监控等等这些后面的东西。很多人会做 prompt， 不代表他会做流程；很多人会做流程，也不代表他能把流程做成一个别人可以安心使用的系统。Manage Agents 的意义就在这里，它不是只给你一个 agent， 而是开始连同运行这套 agent 的那层基础设施一起帮你接起来。说得更直白一点，以前你是想好逻辑，然后自己搭系统，现在它越来越像是你先把目标讲清楚，系统连执行环境都帮你准备好。为了让你真正理解它，我举个例子，假设你做完一场销售电话、项目 kick-off meeting 或者团队对齐会议，最后一定会出现一个问题，会议讲了很多事，但下一步到底谁做什么、什么时候做、要不要进项目管理工具，常常还是要靠人自己整理。结果不是漏动作，就是动作散掉。团队不是不知道要跟进，而是执行被卡在整理的那一步。所以其实你只要把会议的 transcript， 也就是逐字稿或摘要丢进去，这个 agent 就会自动识别里面的 action items， 然后直接帮你在项目管理工具里生成任务。你可以用 ClickUp， 也可以是 Notion， 逻辑都是一样的。一旦接近团队，每个星期、每天都能真实的节省时间的流程。接下来我们看它怎么搭。我们不是先去写一堆代码，也不是先开一个复杂的配置页，而是直接用一种接近自然语言的方式，把自己的目标讲出来。意思是，我想做一个简单的系统，我提供 transcript， 你帮我根据 transcript 在我的项目管理系统里创建一堆任务。我这里示范用的是 ClickUp， 你会发现整个起点已经变了。以前我们做自动化，起点是我要怎么配，现在越来越变成我要什么结果。然后 Manage Agents 会开始往下走，把这个需求逐步定义成一个 agent。它先帮你概括这个 agent 的名称是什么，它的用途是什么，它要解析会议 transcript， 识别任务，生成结构化任务，再推到 ClickUp 里面去。你确认之后，就可以直接创建这个 agent。这里真正值得你停下来思考的，不是它会帮你取名字，而是它背后已经开始在做 spec 到 implementation 的转换。也就是说，你讲的是业务目标，它接的是系统配置，但只有 agent 本身还不够。很多人做自动化的时候，容易忽略一个问题，那就是逻辑写完，但是不代表系统能跑，你还要把它放到某个地方执行，还要保证这个地方稳定、安全，可以重复调用。这也是 Manage Agents 很关键的一层。Anthropic 不只是让你定义 agent， 它还直接在自己的后端把这套实现托管起来。你可以理解成，它会帮你 spin up 一个受限制的运行环境，把这套 agent 放进去，然后给你一个可反复使用的小盒子。这个盒子参数固定，行为稳定，网络权限受控。重点是你不用自己先跑去搭一套服务器。这件事为什么重要？因为很多自动化以前死在能做出来但很难上线，或者能上线但很难交付给团队稳定使用。如果平台把执行环境这一层也接住，门槛就不是少一点那么简单而已，而是直接少一大截。接下来，因为你要连 ClickUp， 所以系统会告诉你，接下来要处理凭证问题。注意，这里也有一个很大的体验差异。过去很多人一听到接第三方工具，马上想到的就是 API Key、Secret、Token、权限文档，看了就头大。但这次 Manage Agents 的思路是尽可能把这件事做成接近正常 SaaS 授权的体验。
你创建一个 Vault 用来存凭证，然后系统会拉出 ClickUp 的 Credential 流程，你确认凭证的使用责任之后直接 Connect， 它甚至可以走 Open Authorization， 换句话说，你不需要自己去碰一堆 API keys， 直接像登录普通的 APP 一样，把这个系统接到你的工作空间。这一步看起来只是比较方便，但其实它是会决定 adoption 的，因为对大多数做业务的人来说，真正挡住他们的从来不是理解业务逻辑，而是那些工程化的门槛。你让一个销售团队去碰一堆 API keys， 它很容易就停了，但如果你让他点几下授权，测试一下流程，他就能开始用了，差别就在这里。连完之后就进入 test run， 这一段我觉得很重要，因为它体现的不是它能不能跑，而是整个平台把测试、交互、调试放在了同一个闭环里面。我这里贴了一段简短 transcript， 内容大概是团队的工作会议。A. 员工要在星期五前完成 staging 环境。B. 员工要审核 API 设计文档并给反馈。C. 员工要去更新某些东西。这只是一个短的 demo， 不是真实的复杂会议，但它足够让你看懂整个交互方式。系统测试时有两个面板，一个是 transcript， 本质上就是你跟 agent 的完整对话，另一个是 debug， 会把过程用更接近代码和运行状态的方式展示出来。这个设计很聪明，因为它同时照顾了两种人，一种人只想看我输入什么，他回我什么，另一种人想看模型什么时候开始，什么时候停，跑了哪些状态，有哪些调用细节。以前很多自动化平台的问题是，要么太技术，业务人根本看不懂，要么太抽象，技术人没法真的 debug。这里等于两边都照顾到了。跑起来之后，模型会先读 transcript， 识别里面的 action items， 然后再问一个合理的问题：这些任务要放进 ClickUp 的哪个 list 或哪个 space？ 要不要指定分配人员？这也很像真实工作，因为很多时候 transcript 本身只提供任务内容，不会自动告诉你组织结构和分配规则。然后重点来了，系统接到这个确认后，就直接去调 ClickUp API， 把这些任务建出来，而且你可以在 debug 里看到完整 raw API event， 模型什么时候开始，什么时候结束，中间想了什么，做了什么调用都有记录。这里的价值非常大，因为自动化一旦进到真实业务，最怕的不是失败，而是失败时你不知道哪里出了问题。可解释性和可追踪性是业务级系统的底线。Manager Agents 这套界面很明显就是在往给真正的业务系统使用的这个方向设计，而不是做一个看起来很聪明，但出了问题就没人敢用的玩具。最后任务成功创建，回到 ClickUp 一看，那几条任务已经都在里面了。B 员工需要审核设计文档， C 员工要更新内容， A 员工要去处理环境搭建，全部都建立完成了。到这里，这个示范本身其实已经说明了一件很重要的事，那就是你不是在跟一个单纯的聊天机器人互动，而是在跟一个能理解上下文，能确认必要参数，能调用工具，还能把事情做完的流程型 agent 的互动。但真正让我觉得这个产品开始有意思的地方，还不是这里，而是测试结束后，它会反过来问你，这次跑得很顺，你接下来想怎么改？比如我要加一个默认的 ClickUp list 或 space， 再加上一些 assigning mapping 的指导，系统就会根据你刚才的测试对话，回去改 agent 的配置，也就是改它背后的 system prompt 和行为定义。你会发现，这已经不是传统那种你在代码和配置页之间来回跳的工作方式了，而是很接近我先试，再根据测试结果调规则。当你满意之后，你也可以直接告诉他，我现在想做整合，然后他会一步一步指导你怎么把这个 agent 接进别的平台。你也可以干脆做一个小前端页面，让团队成员直接把 transcript 贴进去，然后这个前端页面后面就通到这个 manage agent。这样一来，团队其他人根本不用懂 ClickUp API， 也不用进后台，他们只要会贴会议记录，就能自动生成任务。这个思路其实非常值得你注意，因为很多人一想到 automation， 就先想到怎么接很多系统，但很多时候真正创造价值的不是系统接得多，而是入口够简单。你做一个小聊天窗，一个内部工具页面，一个表单入口，后面接的其实是同一个 agent， 前台越简单 adoption 越快。真正好的系统不是你能解释它多复杂，而是普通成员能不能30秒用起来。接下来我在 session 页面右上角点 ask Cloud， 然后直接让 Cloud 帮我想，我现在想做一个前端聊天窗口，
这个窗口直接连接到这个 transcript agent， 这样整个团队都能共享使用。怎么做？甚至进一步要求你帮我把这件事整理成一个 prompt， 让我直接丢进 Cloud Code，30秒就能把前端搭出来。这里其实透露出一个非常关键的未来趋势。以前我们是人在安排工具，现在开始越来越像工具之间在互相协调。一个 agent 帮你生成工作流，另一个 coding harness 帮你把前端界面快速搭起来。最后你只是在中间做判断和把关。你还可以切到 fast mode， 加速生成一个简单网站，然后把前端跑起来测试，接着让系统自己再给一段测试 transcript， 把它贴进新前端，验证 action items 能不能真的再被推到 ClickUp。跑完以后回到 ClickUp 看任务又出现了。也就是说，从 agent 定义、授权、测试、前端包装到最后可用应用，这整条链被压缩得非常夸张。这里我想说一个更高层的判断，很多人看到这种 demo 会只看到哇好快，但真正重要的不是快，而是系统边界在移动。以前前端、后端、工具授权、部署、测试各自是一个门槛，现在这些门槛没有完全消失，但是正在被平台吃掉，被模型协调掉。结果就是能把一个业务想法变成一个可运行内部工具的人会越来越多。不是所有人都会变成工程师，而是越来越多业务人会拥有接近工程产出的能力。然后我们开始讲 dashboard 这一段，我觉得很重要，因为它决定了这东西到底是 demo 玩具还是企业可以慢慢接受的系统。Manage Agents 在 Anthropic 的平台里其实是作为他们 API 服务的一部分存在的。你可以看到 Quick Start、Agents、Analytics、Cost、Access Logs 这些区块，这说明他们不是把它做成一个孤立功能，而是在按平台能力去布局。先说 Agents 页面，这里你会看到所有你建立过的 Agents， 你可以 Archive， 也可以点进去看具体 Agents。这里分成两个核心视角，一个是 Agent View， 一个是 Sessions View。Agent View 看的是高层配置，也就是这个 Agents 具备什么 MCP、什么 Tools、什么 Platform， 有没有额外加是一个。Sessions View 看的是具体每一次的对话，每一次 Run。这个切分非常合理，因为你做系统时永远有两种问题，一种是我的配置是什么，另一种是某次具体执行发生了什么。把这两层拆开，管理效率会高很多。如果你点进某个 session， 就能看到刚才测试时完整的那段对话，包括 agent 怎么回应，什么时候要你确认 list， 什么时候开始执行任务创建。你还可以点 debug 看更细节的 API 调用，甚至可以过滤不同类型的请求，比如只看 agent messages， 或者只看 thinking sections， 观察模型到底花了多少时间在思考。这种视角对自动化从业者尤其有价值，因为它让你不只是知道成功了，还知道它是怎么成功的。更细一点，平台还给了一个很不错的可视化时间线，它会把整个对话切成很多 checkpoint， 什么时候是 running， 什么时候是 messages， 什么时候是 model start、thinking stop 都标出来。很多人会忽略这种设计，但老实说，这种细节才是真正让系统能用于工作的东西。因为工作场景最怕黑箱，尤其是你把流程交给 agent 后，如果系统没有清晰的运行脉络，人就不会放心把更重要的流程交给他。接着还有 environment 这一层，这个就更关键了。你点进去会看到这个环境是什么时候创建的，作用是什么，给了哪些权限，能访问哪些 MCP 地址，有没有 package，MCP access 是否开启，环境类型是不是 highly limited。以前很多开放式 agent 玩法，本质上是先把权限全开了再说，短期看很爽，长期来看的话是没办法进入企业的。Anthropic 现在明显是在往另一条路走，它要把 serious business use cases 和那种先玩再说的模式区分开。然后是 Vault， 这个就是它管理凭证的方式，用来在组织层共享或保存 credentials。这里也很重要，因为真正做自动化，你不可能每个 agent 都手动重新塞一遍密钥，系统如果没有 credential layer， 最后一定越做越乱。所以 Vault 不是一个小功能，它其实是企业化能力的一部分。在后面是 Analytics、Cost、Access Logs。这里如果你只是个人玩 demo， 可能会觉得没什么，但一旦你做得多，这些东西就会非常现实。你今天到底送了多少 token， 出去了多少 cache， 用了多少，哪些请求被 rate limited， 成本花了多少，哪个模型花的最多，全都可以看。我猜 Anthropic 接下来很可能会做一件事，给这类文字式 agent
配一个可视化的搭建和理解方式。为什么？因为现在 Manage Agent 虽然已经很强，但人理解系统天然还是很吃视觉结构。我们为什么一直觉得 M8M、Make、Zapier 这种无代码平台好上手？不是因为他们逻辑更先进，而是因为你一打开就能看到这个节点接那个节点，再接那个节点。人脑对图的理解天然比对一长串的文字更快。你一张图能看懂的东西，换成文字可能要读上千字。这也是现在 Manage Agents 最大的一个还没补上的感受层。它已经开始有基础设施，有调试，有安全，有绘画，有环境，但人看起来还是比较像在跟一套文字系统打交道。如果哪一天他把这一层视觉补齐，也就是既保留文本驱动的灵活性，又补上像 No-Code Flow Builder 那种一眼就能看懂的结构展示，那真的很可能会直接吃掉很大一部分传统自动化平台的价值。为什么这么说？因为传统无代码平台的优势本来就是可视化和连接器，但如果一个 Manage Agent 平台既能让你用自然语言快速定义系统，又帮你托管基础设施，又有权限控制，又有 debug， 又能做规模化调用，最后再补一个视觉层，那它其实已经不只是 Agent Builder， 而是接近一整套新的 Automation Infrastructure 了。而这件事对服务商、对企业内部团队、对顾问型业务、对做知识流程自动化的人影响会非常大。因为过去很多流程自动化卡的不是有没有逻辑，而是把逻辑变成可部署、可交付、可复用的系统，这一步很重。现在如果 Managed Infrastructure 把这层大幅度吃掉，那未来真正稀缺的就不是谁会点按钮，而是谁更懂业务抽象，谁更会设计输入输出标准，谁更会定义可复用的流程边界。这才是我觉得 Manage Agents 真正值得关注的地方。它不是只是帮你更轻松的做几个 demo， 而是在重新定义自动化这件事，未来到底应该由谁来搭，用什么方式搭，又该长成什么样子。很多人以为自动化的门槛在于写代码，其实越来越不是了。未来自动化真正的门槛越来越会变成3件事：第一，你能不能把业务问题讲清楚；第二，你能不能把流程边界定义清楚；第三，你能不能知道哪些地方要放开，哪些地方必须锁住。Manage Agents 这种东西一出来，会写代码当然还是优势，但会设计流程的人的价值会开始快速上升。所以如果今天你问我这支视频最值得带走的结论是什么，我会说不是 Anthropic 又出了一个新功能，也不是我们又能更快搭一个 demo 了。真正值得你看到的是 AI 正在从回答问题往执行流程，从执行流程往承载基础设施，再从承载基础设施往替代一部分自动化平台逻辑这条路走。很多人以为自己在升级工具，但真正的变化是规则正在换。以前你做自动化要先学平台，学 API， 学部署，学权限。现在你开始可以先讲目标，再让系统逐步把后面的东西接起来。谁先看懂这个变化，谁就不是在追功能，而是在提前适应下一代工作方式。很多人以为自己在用 AI 自动化，实际上只是让 AI 帮自己省一点点击时间。但真正会用的人已经开始用 AI 去搭执行系统，去搭团队入口，去搭可以复用的业务模块。真正的差距从来不只是你会不会用一个产品，而是你有没有看懂这个产品背后代表的方向。今天你看到的不是一个小功能，而是一个信号，那就是未来自动化不会只属于工程师，未来流程设计不会只存在于无代码工具，未来很多过去要花一整组人处理的集成和交付工作，会越来越多的被平台和模型共同吞掉。如果你能早点看懂这一点，你就不会再把这些工具当成偶尔拿来试试的新玩具，你会开始反过来问，我现在哪些流程其实已经可以被 agent 化，哪些内部动作其实可以被标准化，哪些输入和输出我今天就该先定义清楚。因为等到工具完全成熟的时候，真正吃到红利的人通常不是那个时候才开始学的人，而是已经提前把自己的业务抽象能力练出来的人。如果你想摆脱低效的忙碌，不只是多一个工具，而是真正建立能放大的系统，订阅我的频道，我是 Terry On， 我们下一支视频再见。